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文慢慢聊，我是小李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卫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我最近发现的中国奇迹——双11。哈哈，对，双11就是中国的购物节日，就像美国的黑色星期五 （Black Friday）。我刚来中国的时候，以为那天是单身节，后来发现大家都在买。没错，原本是单身节，因为11月11号有4个1，看起来像4个单身的人。但是后来变成了中国最大的网购节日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它的来历、购物流程、小技巧和文化差异。那双11是谁发明的？其实是淘宝公司。2009年的时候，他们想做一个大的促销活动，于是选择了11月11日。那时候人们都在网上买吗？不多，10几年前，大家更习惯去商场。但那年双11之后，网购突然火了，很多人发现不用出门也能买东西，还更便宜。这听起来像是中国人第一次感受到网络购物的快乐。哈哈，也可以这么说。其实那一年，很多人半夜在等时间，一到0点就抢货，就像美国人排队抢电视一样。太疯狂了，这让我想到美国人每年黑五冲进商场。那在中国网购要怎么做？能教我一下吗？当然，其实很简单，你需要3步：找、选、付。听起来像中文课的三字经。哈哈，是的。找，打开淘宝、京东或拼多多，搜索你想买的东西，比如耳机。选，看评论，看图片，比一比价格。付，用支付宝或微信支付，几分钟就能完成。真方便！我以前在美国用信用卡，要填好多信息。对，中国人现在出门都不用带钱包，连早餐摊都能扫码付款。我试过，买豆浆的时候，老板说扫我，我还以为他在开玩笑。哈哈哈，这就是中国的扫码文化。那小李，你有什么购物小技巧吗？我怕我会乱买。当然有，我总结了3不买原则。3不买，听起来像秘密武器。第一，不买太便宜的，太便宜可能质量不好。第二，不买自己不用的，比如你有5件白 T 恤，还买1件，那就没必要。第三，不买因为别人买我也买的。这个很重要。有时候我看到大家都买，就觉得我也要买。是啊，其实理性消费很重要。我一般会先写一个购物清单，只买我真的需要的。
听起来很聪明。我可以加一句，买之前想3秒。哈哈，好主意。我发现中国的购物节好像特别多，不只有双11，还有618、双12。对，中国人喜欢节日感，买东西也变成一种参与活动的方式。在美国，我们的黑五更像一次冒险，大家半夜去排队抢电视、买电脑，而在中国是手机点一点，快递送到家。对，中国的快递真的很快，有时候1天就能到。我第一次在淘宝买东西时，第2天早上就到了，我以为是魔法。哈哈，这是物流速度的魔法。中国的物流系统真的很强大，从仓库到你家可能只要几个小时。我还注意到一个差别，在中国，大家喜欢在评论区发照片、写感想；在美国，很多人只给星星，不写字。对，我们喜欢分享体验，这其实也是一种社交。听你这么说，双11不只是买东西。没错，它也是一种文化现象。比如，有的人通过购物表达自己，有人买礼物送父母，也有人通过购物节感受节日气氛。这让我想起一句话：我们买的不是东西，是一种感觉。是的，而且现在越来越多年轻人开始理性消费，不冲动，不攀比。他们买书、买学习课程、买体验。我也想这样。我上次双11买了一个中文听力 App， 虽然贵一点，但每天都在用，很值。这就是划算。最划算的消费是能让你成长的。今天我们聊了双11的来历、购物流程、小技巧，还有中西文化差异。我学到了好多新词，比如理性消费、划算、扫码。我也希望大家在购物节时，不只是买，也想一想，什么才是真的值得，什么能带来长期的快乐。对，买东西可以让人开心，但最重要的是学会选择。你说的太好了！如果你也有有趣的双11故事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。谢谢大家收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